不过我以前那种听讲什么红龙红大哥什么红台啊红青啊，杜卡称你敢有等到这种的？你有无？我台你袂到，你想这？我都真高兴，你听。我把我讲金，我真高兴。我在高雄，我曾经被高雄一个老大，因为我得罪一个女歌手，因为那个女歌手啊，那假米给哈，像名字我都忘记了。我们去吃宵夜，彩排完去吃宵夜，他把整场就好几桌的菜子啊拿到他面前，他自己吃，我就把他骂一顿。这不骂没事，骂完了我惨了。高雄一个老大就来了他的名字跟鱼有关然后就来了。听说在那个年代是很嚣张的一个老大然后就带了2个小弟，让我住饭店。你不道歉，我就让你走不出这个饭店。有一个走不出啊！哇塞！但是这包档的老板也是黑社会，那他们快起冲突了，为了我快起冲突了。是，哇塞！我说千万不要因为我的事情起冲突，我道歉，我跟那个女歌手道歉。他说不然我那一档我完蛋了。结果那一档更惨的是，表演10天以后，我竟然拿到的是巴拉票。哇！你看看，早知道就先走了。头前都给在演艺圈拿了巴拉票的不是我一个了，对，很多人都拿过了。你这摆吼，给你嘟嘞，哎呦，嘟嘞哦，只有你们2个人哦，不是前面还有别人嘛？我那电梯的最里面嘛，所以还嘟嘞嘛。趁你按你这样哦，我就说这是真的，要求你也动一点，我随在你。你摆甲问讲，伊安尼是想要创啥？哎呀，想要创啊！一挑底的他勾引你，也不是勾引，他故意要弄你，让你害羞啊，对但是蛮舒服的。我都是太老实了，所以那些有些人你看冲敌，对，他是吓到了吓到。那拄到阮家，你敢甲我拄，我就拖来去伊了吼，晚上已经晚我甲你拄啊。我跟你讲哦，我上惊一个人，你上惊啥？那今晚是在保留卖公园苗把你讲出来，我给你逼。你先卖讲伊的名，我先讲规定，好吧？你先讲规定。比如讲，你是蹦恰恰，我蹦恰恰。我你这边来访问我嘛哈？哎呦，就来了。他打你？对哦，然后是扎扎实实的，啪！为什么？哎呦，讲你哪个包的？我就想要给你包真的。然后以后遇到他都特别是离我公交，伊当时要出去你唔知？是哦，这人有个底呀，我无讲伊姓贵哦。哇，贵他后来在拍戏吗？现在应该没有了吧？制作人。变成制作人了。我知道他讲谁了。我知道他。哇，那你以前不敢怎样哈？我们哪里敢怎样？当然怎样。对。你讲于大哥的疤一起做效果，也有技巧。对，有声别听，噗。对。哎，真正来。他在20几年前正就怂了嘛，他第一次被邀请去美国表演，是太开心了。要坐商务舱哇！第一次人生要坐商务舱我跟你讲，这个应该是全世界有史以来只有蹦恰恰在太平洋上面发生最糗的事情。真假啦？真假？什么事？商务舱嘛，然后那空姐就过来啦，彭先生要不要来杯香槟？好，有香槟黄先生，要不要来点小点心？看无偌久，有一个都无困彭先生，要不要来碗泡面？再来一碗，哇，没问题就一直吃，吃到这个时候刚刚巴肚怪就想要插嘛。那个商务舱宾馆本寿末紧上去楼卡本寿紧入去，哎呦，这下进去很久。很久，你真的肚子痛啊？开始他都讲那物件问题是我们都知道飞机上那个马桶是他给人家大到对不对？一踹你知道吗？拉这么多，他其实身体他的零件里面没有很好，他知道他自己有一点点就是哪里不舒服，他很清楚。他一定有肠胃炎，有他急性肠胃炎，他自己也知道。因为其实以前爸爸也忘记了，我都有跟你讲说，你卖假还成药，就搞假成药。对，他最坏的习惯就是吃成药。对，是不是？我讲你熟啊，
他那个有点你知道吗？就一直上瘾啊，他只觉得感冒什么他就吃那成药，然后但是他知道他自己急性肠胃炎，可是他在厕所里面足足15分钟了，然后也满了。那就按下去冲马桶嘛，他的底被一踹啊，那个你知道那个飞机上是虹吸式的这样，对，顺，对，顺啊，但是熊摸顺有一半，哇，真假？就飞在那个整个厕所的里面，你知道有一半吗？不要我来演好不好？好，你来演，我感觉你演的较生动。天哪，好丢脸！你说丢不丢脸？伊也笑啊。哦，我伊也觉得。你手机也无这动。伊也和我坐。啊，来你坐。哇！你也知道那个飞机上的厕所很小。当这商务舱哦，商务舱。啊，你也15分钟了，你若卡了起来，软卡，迄个是急性肠胃炎。所以15分钟起来时，爱慢慢的起来，无讲啊，无软卡2段式，要求半趟，小可害你我。我跟你讲哦，我迄天是加在徛安尼哦，我来徛就食啦喽，徛安尼就喷脸啦，徛安尼是砰，哇，一半炸出去嘛！天哪，整个门整个这喷了一些，他是啊，他这边边啦，先洗衫啊，先洗衫还是先切卡层？切好啊，切好，切人的壁吧，人个人人切啊，先洗衫的多余，衫的先行，内底够一点嘛，今仔赶紧腾个，赶紧嘛，你知道飞机上那个水，一点点而已，切袂起来，是啊，就等过来加在抓有够，开始路边走。不是天哪！问题是它还有天花板呢。啊，规间切到好拢总45分钟以后。哎呦喂啊！今天衫光咧，赶紧出去，后壁外口摆6个人。哎呦喂啊！后壁迄个唔知边我唔知啊。这代志一定做吵的啊！这代志我有甲迄间航空公司讲，但因无要赔，免赔，因为没有条例。你是说赔你呀？没有赔偿条例。赔你也是你赔伊，空中拉屎爆炸没有这一条，够结果还恐怖哎，能级的，能级的，你妈在演戏剧，摄影棚外的，你妈大家哭起来看，伤心嘛，剧情是安尼嘛，我来做苦力家呢嘛，你假设你是蹦车车，我是那人，真的哦，直接给你戳落，戳落顶了哦，无放哦。无放，伊是查甫的啊，伊查甫的，查甫的啊，我叫用钉。他从前面，闹这个代志，真的，他是从后面，我就你就欢喜吧？你就兴奋的吧？对，开不开心是重点。我等下再讲一项，你看你也兴奋没？重点来了，导播无看到啊？导播没看到。没有人喊卡啊，所以点规定嘛。天啊！是从后面点还是前面点？这一场呢是5分钟，就点5分钟。天哪！无放嘛？伊是咪食素食？伊是咪食素食？伊的名是咪食素食？什么人啊？食素食你搁听无？食素食佫会生玻璃珠啊？你听无？